随意吧。然后呢，企鹅这个对不对？它的卡上去，但是它应该这里要一个洞洞这样，对，它这里要洞洞，这样卡上去。这个也可以这样卡上去，它可以拆下来。然后呢，这个是这个加花的，然后这是穿鞋子的，像玻璃鞋。它这个可以这样。然后呢，这里有小 baby 可以这样上去。然后呢，中间这个是要弄那个粉色的，旁边就要弄蓝色的，这里要弄黄色的。最高级的是中间。好了，拜拜。有水吧？